然后我们确认一下，按照我们说的四正三负的原则，也就是说摄像机的第四个接口要接在控制键盘的上面的标的正极，就是红色的这一根线，正极接第四个接口，然后负极接第三个接口，黑色的这一根线啊，确认是没有错的。下面我们需要做的话，因为你是用485的控制，然后我们在摄像机上还需要做一个小操作。您摄像机出厂默认我们是232的控制方式，那把摄像机翻过来之后，在底部可以看到有白色的波马开关，那标清摄像机我们是有四个开关，高清的话我们是有六个，那不论是四个还是六个，最后一位就是负责选择232或者是485控制的，默认在下面就是232。那如果我们用485的话，我们需要拿一根小镊子或者是小针细长的东西，把这个白色开关拨到上面去，这就是确认是485的控制方式。当然除了控制方式选择，我们还需要进行协议和波特率的选择。那这个的话就这一步我们暂时就忽略了，如果是要选择的话，到时候可以在摄像机的菜单里面，高清的话可以在摄像机菜单里面去选择，标清的话现在默认我们已经是那个 Visca 协议的，那这个属于另外一个内容呢，这里就不多说了。然后看到键盘的话，线我们已经接好了，那还需要对键盘进行设置。首先我们看到上面有一个菜单键，就是 MENU， 按住这个键，然后再按要求输入密码，输入49，进入菜单的设置。那我们把摇杆往下移动，就进行了切换，然后再往下移动，第三项 ，Number 3第三项就是设置关于摄像机的协议和波特率的。现在键盘默认的协议是派尔高D和波特率是9600，那我们需要改成 Visca 协议。在摇杆上面最顶端有一个小按钮，我们往下按一下，然后这时候前面有个光标，上下移动摇杆，光标会移动。那光标现在指向的是协议的话，指向协议之后，我们左右摇动摇杆，协议就进行了更改。我们改成 Visca 之后，然后再把光标往下移，更改波特率。那么现在我们摄像机的波特率是默认设置为 Visca， 和9600。然后我们控制键盘需要跟摄像机设置为一致。确认好之后，我们再按一下中间的小圆点，然后按一下 M 菜单键退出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设置完成。那么现在我们再移动摇杆，摄像机就可以被控制，摇杆往上上下左右就是移动它的云台。那么这里还有一个螺旋可以旋转，往右旋转镜头会放大，摄像机给个特写，摄像机的镜头放大的时候镜头会往里缩。好，那单台摄像机用485控制的连接方式就是这么简单。